沃尔沃的车现在依然是性价比非常高的。同时我后台私信很多人在问我说，韩哥 XC60 的最低配现在你帮我店里问问能最低做到多少钱。然后另外呢，还有一个网友特别有意思，他跟我说，韩哥，我这 XC60 我比较喜欢里面的内饰，包括这个环保的感觉，你能不能给我去问问他那个带着电机的 T8 版本卖多少钱，因为我想买个带电机的。所以我就说今天正好路过沃尔沃的店，我们就来问问啊，这几个车大概都卖多少钱。来，韩老师您好，我是销售官崔兆轩，由我来接待您一下。你认识我？认识。哎呀妈呀，这行，微服私访一下很难啊。对，我给你加一个麦，我正好跟你聊聊几个价格，然后再看看车啊。好的。你这儿有最低配的 XC60 吗？有，最低配的。对，最低配之一。展车有吗？展车现在没有摆，我们现在摆的是 T8 的智远。哦，这 T8 的版本是吧？对。那没事，我先问你这个关于最低配的价格。我们这录着呢嘛，因为网友在问我们说这个最低配，他就是想如果能置换的话，然后能做分期的话，就是最低配大概能到多少钱？裸车能做到26万。26万的裸车是吧？对。优惠赛优惠力度确实也是非常大。它应该是 B5 的那个发动机的版本。对，没错。2.0T 的中高功应该是。对，中高功，最大马力是250匹，最大扭矩是350牛米。好，250马力了，那应该算高功发动机了。对，这不算中高功了，已经算高功了。对，26万多就做这两个。那如果我什么都不做呢？就是分期跟置换都没有，能做到28万3裸车。好，28万3哈。OK， 价格你大概听清楚了啊。到店还能再仔细详谈价格是吧？对，是吧？对吧？这个价格肯定是您不来最诚意的价格，肯定是到店之后再聊。对。然后今天呢，还有一个挺重要的一点是，我之前没有试过 T8 这个版本，一会儿我去里面简单体验一下啊。然后这个 T8 能做多少钱 ？T8 的话，现在您这边能做完是37万1900，就同样刚才那个两个条件基础上是吧？对。T8 如果有人到店的话。提韩露明是不是能再肯定能再聊一聊？对，能再聊一聊。所以朋友们 ，T8 的车型，我也建议你到每一个你们的沃尔沃的店再仔细聊一下 T8 的价格，肯定还是有一些惊喜的，比我们节目里面能公布的还是要便宜一些的。没错，没错。行，明白。那我咱再对一下这个车的数据啊。您说，它应该也是 B5 的发动机，它算比 B5 会功率会更高一些，还特调，对，特调的。那就算叫什么名儿，就 B5 特调还是什么 B5 Plus？ 它是 T8 的动力总成就是油加电机，但是它本身油的部分呢又比 B5 要高一些。那它能做到多少马力？这款车的话，单油的话应该是将近300匹的马力。2.0T 300马力。对，将近300。哇，那这个劲儿够大的。后电机是100多少千瓦来的？107。107千瓦。对 ，OK。然后看一下啊。这个是前双叉臂，对，后面是多连杆，对，然后中间的电池容量呢？电池18.8度电，18.8度电池，然后插电混动，对吧？插电混，能快充吗？不能快充，只能慢充是吧？那你们这装送吗？装现在是不赠送了，现在。哦，那装多少钱？装的话是6999。哦，明白，就是或者你家里面用别的电车的装，都可以 ，OK 哈，新国标的，国标都可以。明白。哦，你看这个。这个车30多万的价格，并且是这是最贵的 XC60 了，现在是吧？算是动力上是最贵的，动力上最贵的，对吧？对，这个车竟然是倍耐力 P0 的轮胎啊！哇，这可以啊！并且 XC60 我之前看过最低配也是配的米其林的轮子，所以这方面性价比还挺高的。行，小徐，那你就忙你的呗。好的，我今天不买啊，我今天看看。行，没问题，给你们做广告了啊！来，我看看这车啊。之前也确实没有仔细看过 T8 的车型，但是我明白它这个是椴木的这个内饰，然后呢它还有那种浅色的木头，浅色的木头呢叫做高山漂流木。什么叫高山漂流木？就是山上自然倒下的木头倒到水里面了，然后他们在下游把这倒的木头在下游水里面给它接上之后给它做成车内饰，就叫高山漂流木。但是这个棕色的并不是高山漂流木啊，这应该是什么椴木的材质。并且沃尔沃的车有一个特别好的一点，咱们之前老说污染，对吧？它的车内污染控制是非常好的，绝对是达标的。还有很重要一点就是它的车里面的异味，因为污染不等于异味，比如说像甲醛这样东西是没有味道的，但是整车的里面的皮子包括木头及其他的用胶的散发的这个味道，在新车里面这是我坐过的味道最小的车，所以这是很多人比较喜欢沃尔沃的很核心的一点，就是基于环保，基于车内的味道做的还是不错的。同时呢，控制好车内的这些污染物跟异味的挥发之后，它的车里面的空调它有个 clean zone 的模式，在这里面针对整个的外部引入的空气，
它的整个的多级的滤芯，包括 HEPA 的滤芯及车内内循环过程中的一个空气净化，都进行了一个单独的强化，也就是为了保证你甭管外界空气多污染，车里面有足够新鲜的空气。这点来说，比别的车在这方面做得更加的极致一点。同时呢，刚才说的是关于环保的这一块嘛，很多人看重沃尔沃还有安全方面，其实安全方面就分为主被动的安全嘛，主动方面就是更多的主动刹车呀、制动啊这些方面，而被动安全方面更是它做得很好的。比如说它的在碰撞的过程中不能变形的地方用的硼钢的比例包括强度，保证成员舱的完整。同时在碰撞的过程中，除了常规的这些前部的气囊，侧气帘的面积包括膝部的气囊都会对身体产生一个很好的保护，包括它在前面该软的部分什么时候该丢弃掉轮子，避免轮子入侵到车舱里面，都是经过了精心的设计。我看过那个沃尔沃的生命奇迹俱乐部里面，在很恶性的车祸里面存活下来的这些人跟驾驶员的车都各种各样的扭曲，但是绝大部分的车该拉车门都是能拉车门的，甚至有的车倒车从三楼直接掉下来尾巴就砸碎了，竟然都能让车里面的人存活下来。包括我遇到沃尔沃的那个展示里面那个事故车，绝大部分的车门都能直接拉开，那么严重的碰撞。所以环保跟安全是很多的人看中沃尔沃的核心一点。车里面的体验部分，可能是因为我岁数大了，现在看到车里面这种木纹，尤其是如果再偏淡一点的木纹的话，我会觉得非常的清新，就很舒服的视觉感觉。座椅的方面呢，沃尔沃的系列座椅这么多年一直就属于是那种皮子的柔软度还可以，并且它这是荔枝皮面的，底下的海绵并没有给你做的特别软那种海绵，但是呢这个椅子的椅型做的特别好，是很贴合人体的椅型的。然后另外它的这个肩膀的这块的支撑，你看到这块的支撑很多的车是没有的，所以这个车的椅子正是因为整体比较贴合椅型，所以舒适度还是不错。然后这些点其实很多人都提到了，只不过这个车 T8 的版本我还没有开过，那外面有个黑的，我去申请一下，去试试那个试驾车的感觉啊，走。是横置发动机，然后中间的传动轴往后面有一个多片离合器的结合，它压得越紧传的动力越多嘛，压得越松传的动力越少，其实一定程度内呢也可以模拟出来部分的全时四驱的状态。那现在呢这个 T8 的车呢它很有意思，它是个插电混动的结构，它呢有一个前发动机310马力，这劲儿还是非常大的 2.0T， 前面呢有一个 P1 的发电电机，但是功率并不是非常大，同时它的后桥有个107千瓦的 P4 的驱动电机，因为它有了 P1 跟 P4 的电机，外加上一个19度左右的电池及 2.0T 超高功率的发动机，所以呢让这个车的驱动形式的玩法就会特别的多。比如说我们可以用这个19度左右的电池去直接驱动后电机，这就变成一个纯电的形式，也可以让我们前面的310马力的 2.0T 驱动前桥的动力配合上后面的电机驱动，所以这就变成了一个前桥是汽油驱动后桥是电动驱动的全时四驱的模式，这就非常有意思啊。甚至呢我让后电机带一点点电，前桥的汽油驱动力主要负责拉这车走，那就变成了一个很偏前驱为主的这样的一个四驱结构。所以呢这个车的电脑还是很幸福的，它就有多种的驱动形式可以组合，你呢日常情况下不用管太多，你就让它自己就给你组合出来一个相对能耗最低同时动力性能最好的状态啊。那说到动力性能呢，你说那么大劲儿的发动机跟后面一个107千瓦的电机，它合并在一起的时候会是什么感觉啊？现在我给大家踩一脚感受一下啊，走。哦，这动力，哈哈哈哈，哎呦，它这个电机很温柔的给你推起来，然后之后这310马力的轮胎一介入，呱一下再给你拉一段，就是这两档的加速的模式，这是单独一个电机或者单独一个汽油机都不能匹配的这样的玩法，这个就很猛，很有意思。哇塞，这动力，这感觉像是一个4.0双涡轮增压的动力。啊，调到运动模式，它就会变成了始终比较高敏感度的，保证这两个动力同时的输出。脚底下这个油门电门更加敏感了，现在这底下，我随时带一点点劲儿的话，后面这107千瓦的电机就先反应，让它先给我一个劲儿助推，然后之后2.0T 的发动机再配合着反应。之前我跟许云鹤拍 S60T8 的时候想起个事儿了啊，它的整个的 XC60 身上也依然是电池是中置的。这样的话减少整个重心左右的摆幅，更利于整车的操控跟安定性。18.8度的电池，其实你对于一些中小城市出门，你可能
基本上两天的时间，你再回家慢充枪嘎巴插上充一下就行了。另外呢，如果你有慢充的条件，你就可以每天回家给它怼上。如果你城市不大的话，几乎你就不太启动发动机，你就给它调到那个纯电模式，它这107千瓦也足够推着这车很轻盈的走了。转向开起来不像是一个带着19度左右电池那种感觉，它整体转向还是属于手感跟车身的反应姿态挺快的。然后 NVH 的方面，因为我们今天整个的行驶速度并不快嘛，基本上是在70公里以内的速度，所以高速的 NVH 并不知道。低速的时候，它现在的这个沥青的路面听着整体的隔音降噪还不错。悬架的方面，因为可能是 T8 车身要重一点点，我觉得比 XC60 标准的汽油版整体这个悬架的质感，包括这个车身压得住这个感觉会更好一点，这个整体。所以呢，这么着一圈看完了，本身 XC60 这个车基于环保、基于安全方面做的东西还是比较足的。确实有很多的刚当妈妈或者刚怀孕的家庭是很在乎车内的污染跟气味的。另外从安全的层面来说，那沃尔沃也一直是在主动被动安全层面做的是很好的厂家，尤其是 XC60 又是他们现在最主打的一个车，刚才这些理念在这个车上贯彻的是非常充分的。另外在价格方面，我之前过度的是关注 XC60 最低配，当然了，那个价格我报完了之后，那个是在网上能说的版本，你到店了还可以进行一个价格的详谈，还是会有更多的惊喜。同时呢，还有一个今天小小的意外，我之前一直没有关注 T8 版本的车型，但是今天我一开，确实这个揉上电机之后，这个驾驶的感觉、轻盈劲儿，包括车身的一些姿态的反应也是比较跟手的，并不是特别慢的，特别重的这种感觉。另外呢，基于能耗肯定也会比汽油版会达到一个新的台阶儿，所以这几点综合来看，我觉得 T8 也是可以关注的一个车型。那最终优惠之后的价格也是性价比很高的啊。OK， 好，这就是这次的探店小感受。